稍微那个了哈。那后学就说结语了哈。迄、个吼，这个杜少鹏哈，来问这个王凤仪哈，怎么能够讲病哈？这个王凤仪讲，伊去这个手焚词励志哈，格物讲病，格物讲病哈，格物讲病哈，哎呀，哪知格物到100天真就灵了，讲病当然哈，是伊的这个妙用啦哈，对道的一个体悟之后的一个妙用哈。但是呢，他从这个心性方面去体悟到这个道哈，哎呀，却是怎么样？却是去格物，而有所悟哈，而进入这个道哈。伫咧咱的这个大学8条目内底吼，格物致知诚意正心嘛，修身齐家立国平天下哈。它的这个格物，两个物的字是不一样的，字是不一样的哈。会当讲王凤仪用伫咧这两个格物这两个字哈，是达到一个格物致知啊。他把8条目里面的格物致知哈，他用这边用2个字就直接格跟物，心物的物哈，这2个字来表现哈，事实上就是达到了这个格物致知，格物致知咱对这个8条目内底大学8条目内底里面的格物，我们要了解哈，它的格物不仅是外物，不仅是事物啊，它的格物包括怎么样？包括身物跟心物，身物跟心物。什么叫身物？那你身里面是有眼耳鼻舌，身，眼耳鼻舌身。咱所接受会到的，眼睛看得到，耳朵听得到，鼻子闻得到，眼耳鼻舌身能够感受到的，这个都是怎么样？都是身物。都是身物，咱的内心所起的念，内心所起的念，不管是什么种念，拢是心物，内心的心拢是心物。唯有革除掉这个身物跟心物，才能够达到自知，才能够达到自知。这是一个真玄妙自知知了什么？那格物里面要革除的这个心物又是什么？这是一个真很妙了所以道里面把这个去除这个什么？去除两端嘛有无两端都要去除它不单只是在讲无，也不单只是在讲有，不单只是在讲无，也不单只是在讲有。这是道的一个非常玄妙的一个地方后来，所以咱爱咧修持内底爱有法度有法度真正去格物啦这真正是功夫的所在伊直接轻啊写但是真正伊所有的这个能力来源那头先我咧讲的自性本自具足真正的一个来源是从格物这边开始当然有甲咱说明讲为什么能够讲病人的性是管命的不管这个性，咱咧讲的是咱的主性也好咱先天的主性或性也好，也是咱咧讲这是人的这个啥本性，这个人的心性，这个人的个性，这拢是安那这的性都是管命的，拢是咧管咱的命运的，拢是咧管咱的命运。迄个个性唔改，命运就是安尼，袂突破啦袂突破迄个本性迄个本性是安尼也是安尼后来，心是管身的，心是管身的我会记咱感觉这本来是倒迄个对咧咧迄个啥眼睛红肿
眼睛红肿，自己管不了自己啊。迄时候咱就咧讲，事实上我们内心是真的是怎样？心是真正是管咱的身躯的，心是真正管咱的身躯。咱家己会使去试上个礼拜吧，或许有讲啊，真的我们身体里面什么状况，事实上我们靠我们自己的这个心念事实上是可以去改变它。这确实啦不仅是这边说，我们自己每个人也都能够做到所以画是开心的钥匙，画是开心的钥匙。有什么女孩子比较长寿听讲就是画是开心的钥匙啦是不是这样所以女孩子比较长寿，因为女孩子见面她就喜欢说。男孩子都不喜欢说，男孩子什么委屈，什么代志拢徛在家己内心内底，但是女孩子无共款，每一回回去，阮欧讲师回就开始一直讲今天什么一直讲，所以女孩子真的是比较长寿，话是开心的钥匙话是开心的钥匙，但是这个话是开心的钥匙内底够强咱讲真正的一个能够在修持里面，它本身它的一个悟道程度是一个高的话比如说我们说它是一个罗汉果，一个圆觉，一个辟支佛，一个菩萨。事实上，达到这一些果位就是它本身真的是对道有所悟的话，它是辩才无碍辩才无碍。重点不在这个辩不是爱跟人辩有一些人把辩才无碍当成是爱跟人辩事实上是什么样？他的话语里面，事实上是能够通达的。透过他的话语，像王凤仪在讲辩一样，任何人来，任何的事，这像伊嘛无读医啊，王凤仪是毋捌字的咱进前这本册内底一开始就讲，王凤仪是毋捌字的伊根本都唔知迄个人，迄个病到底是安怎，他没有学病理但是他说的话是确实是能够治病的，他说的话确实是开心的钥匙，是开心的钥匙。这个辩才真的是很相当的了得相当的了不起，相当的了不起所以。在道场上有一个也比较有趣的一个情况当然不是后学说的不是对跟错或是怎么样就好的意思，不是，而只是我们刚才说的那一篇有容德乃大会记的这句任何我们都要能够容来培养我们的心得在道场上有时候有的人讲迄个人跟他出好讲当然。伊讲，咱爱阁看伊做啦。如果伊讲的差比做的是同款，那他所说的又有什么错？但是咱没有去格物这边的格物，当我们没有去格物的时候，没有革除掉我们自己的心物的时候，咱的真济心法念头，我们事实上是有很多的无明，我们眼睛里面是充满了很多的沙子。我们容不下别人，所以在道堂内底，或许要讲这一件，事实上不只是讲说，这个人会不会说话的意思，不是指这一边而是说，事实上在道场里面，或是在我们生活周遭里面，我们怎么样子去喜欢一个人？再回溯到我们一开始说慈济里面这个正言法师说的待人善良。没有不可以原谅的人，没有不善的人，没有我们不能爱的人。如果我们也觉得这个人不善，觉得这个人不能原谅，觉得这个人也代志常我无关，我爱不爱他，这个不是那个事实上是我们不能割除我们的心，不能割除我们的心。一旦我们发现到自己这一点的时候，或许真爱讲一句话
当我们自己内心里面产生了任何贪嗔痴、任何喜怒哀乐的时候，不管对人对事对物，会记得这句话，家己扪心自问，原来我还有这个在，我还佫有这个生气的这个点伫啊，我还佫有讨厌人的这个点伫啊，我还佫有咧看这个人袂顺的点伫啊，我还佫有点点点点点。当咱安尼想的时候，咱才会了解，原来我们真的还有很多功课需要做，需要修。好，下课。